当我们制作完的时候，发觉，这个相片被挤得这么小，那我们怎么看哈？很简单哈，你可以在这个时间上面哈，在时间上面按住，往后拖移，好，往后拖移，好，它就变大了哈，变大了，变大了之后呢，我们要来做一个什么换场的特效，好这里从这里找一个转场特效工具转场特效工具呢，点下去点下去呢，然后呢，它有比如说有光晕的效果它是转场是在每一张跟每一张中间，每一张跟每一张中间然后呢再来比如说再来，反正你放得上去就对了放得上去就对了。那我们来播播看，好，我们从头开始播。有这种切的感觉再一次再一次因为它只有1秒钟，它呈现很快。那如果你的相片少一点，就可以播了2-3秒，那呈现转换的功会长一点会好，不会那么快就给你看破了好，那如果发现你这个音乐呢太大声或太小声，你就可以点这个混音这个分工坊大家看了我把可以音乐调大一点它就它这个就变大声那我调大小调大小，就是说你的背景音乐不想让它太大声或太小声的话，你就可以在这里调动调动。